大家好，我是小龙，都蔡哥，蔡哥经常玩哦。那我们刚才的话下了几副这个挂网，然后这个抓点这个裸飞鲫鱼哈，今天想吃裸飞哈。吃裸飞。那我们现在过去收，放到那2小时，走吧。哟，它又干掉。 哎，有过吃吧？这条大不？这条裸飞大不？行，放上面，不管它。小刀鱼，这个是名贵货呀。把它拆下来。嚯，这跳出来那一扣，还以为是鱼。这个可以哦，还行，收着。 这是拿来清蒸还是焖呢？都行。网友粉丝说拿来烤，烤是吧？把那头去掉，把那个皮去掉。啊。我看到人家荒野求生，这种鱼吃香扑扑的。喂，什么货？别动，别动，别动！哎呀，大鲫，拿起来。鲫鱼。 鲤鱼啊，鲤鱼，哪里是鲫鱼？土鲢吗？这个大呀！我天！我靠，这个鱼大，放下去，放下去，不要解了。天哪！长鳍的，哎，长鳍，这个尾巴变形了，你看。放下去，放下去。变形了。哎，大货！这烤还是红烧？ 网友说拿回去烤。哇，鲫鱼，大鲫鱼，哇，这个大。哎，好嘞。来，可以。大的，什么鱼啊？什么鱼？还有一条。什么鱼？轻点，还有放。抄网。 哪里有抄网啊？哇，2斤，2、3斤耶！什么东西？轻轻的，不要2只手，1只手。哦，不行，回去拿抄网才行。把这个放下去，回去拿抄网，放下去。走！这么大的鼠哥鱼啊，这么大的，起码有3、4斤。哇！慢点。 先把网拿上去。这下要用竹竿去推了。 包嘅種子冇夾佢咩？佢咩真係傻波！靠，可惜了。为了这条鱼，把船弄废了。大罗非。这条鱼。哦，一條有魚就掉啦。我要咗邊？十幾斤啦，我啦。
然后加入快呢，快点呢。咋了？这个我快就做掉了。这红抓的不是假抓。把给又做掉了吧？哎呀，哦，把我抢到。你的牛肝咯？干牛肝不可能的。啊，你这个公开讲啊，不有没干过，人家可以加。快，这家伙。这个吗？行了吧。要点贴酒，要点贴布，哎呦，这吃阿姨都不来家。放着养外头啊，你是我家的啊。啊，那小那个啊，叫就这个。爱死了。就弄 OK 嘛，要不？对。爸搞咯。你那是产品，不中砍。都缺酒呢。我叫那ਕੰਮ都得到站噶啦。这两个。做咩要回南嘛？要变得掉啊？是不变呀？是不车嘅咩？都是是不车嘅吧？是不车嘅。为什么？我们现在试一下这个虾料啊，看看抓虾效果怎么样。我们装到这种小杯子里面，就放到虾笼里面。这个好香的，这个刚刚好。这个是那个水冷机哦，我们那机子的话，那个离合器那里坏掉了，然后那个要换一个离合器。离合器的话，那个客服那边现在已经发过来了，但是要3天才到。我们先用这个蔡哥的这个水冷机，好，这个待会就开这个回去，先用几天。这个机器是新的机器，现在还在磨合期，不敢开快，我们开中速就可以了。